您刚刚这个是什么工艺啊？这就拉坯的，刚才那个棍子把它驱动了。你就没有通电的哈？没有电的，古代嘛，我们是方向古的，就像这个数控机传的一个程序机，它就是一千多根，就一个形状就出来了。这么薄，你还能拉这么远？这个误差很低吗？您父亲做这个做多少年了？父辈学比我们更早，他八岁的时候他就开始到这个。八岁啊？我妈耶！那个时代的人是 O 型腿的，哦，他就是还没成熟，就一天到晚这样坐着，长大了他走路的姿势都是 O 型。就是十几岁开始做。基本上中间的入学的那时候，还真的就是那个时候带子传艺。因为那个要很长时间嘛，跟人家学到位了，学到位什么？你干活人家认可，如果你不弄一帮人在学这个手艺，你现在就看不到了。全世界就是这么一条，不需要这个手艺，传统手艺没有市场竞争力的。